来，第一题，如果说人体缺乏生长激素或胰岛素的时候，需补充激素以治疗。生长激素、胰岛素的主要成分是蛋白质，不能口服。好，题目读完，他问的是，那生长激素用口服的方式，那可能会被哪些消化液里面的酵素分解？那他说这两个东西呢，主要成分是蛋白质。那关键字就是蛋白质嘛。那用口服的话，哪个地方会被分解掉？那只有几个地方会分解蛋白质呢？其实就是胃液。OK，那所以没有胃液就可以去把它删掉了。然后来就是胰液，为什么胰脏分泌胰液可以分解淀粉、蛋白质跟脂质三个东西，所以三个都可以。答案选 C。OK，那胆汁呢是不能分解任何物质的。它只能叫做乳化脂肪，这稍微知道一下哈。它无法分解任何物质，它只能乳化脂肪。OK，好，所以它一定是不对的。好，来第二题，我们看哈，题目很长，那这也是会考题目的常态啦，所以我们要看一些关键字哈。所以我们先看它题目问的是。阅读两项资料，那判断内容何者是正确的？那我们看资料一，它讲的是这边呢，它把塑胶材质码呢分成七类，那他说这个材质都有可能都可回收并再利用，所以这东西告诉我他们叫做热塑性。对不对？OK 哈，好来，那。这些物质材质内部小分子凝聚方式比较像钾的，钾这个是热塑性的，好，热塑性的刚好是这样的，好，是链状的，OK，没有问题。那第二个他说啊，什么炊具的手把是塑胶所做的，但是呢，它绝热性佳，耐高温，而且不易变形这些特性，它是塑胶所做的哦，但是它又不易变形，所以它是热固性。热固性的，他又说它的小分子连接像表二啊、表乙的部分的哈，乙的部分，所以这是热固性的呢，这是网状的，所以这没有问题啊，然后所以两个都正确，答案选的是 A。好来，第三个，那他说学者呢采集到157件台湾黑熊，其实题目还是很长哈，所以我们看句点之后，他说啊。现在对台湾黑熊大雪山族群的叙述何正确？那这边我们看一下它的关键字是什么哈？它比对遗传资讯发现它的遗传多样性低，所以这个就是大雪山的族群遗传多样性是比较低的，遗传族群是比较高的。那这边就是它关键字。那遗传多样性低有什么问题会发生呢？哈，就是个体差异，个体间的差异会比较小。大雪山的是遗传多样性低嘛？他问的是大雪山的，所以它是比较小的。那对环境适应较佳没有啊？哈，遗传多样性越多越高的话，对适应力才是越佳，所以是越差才对。可能近亲交配对啊，因为遗传多样性低，那表示可能就近亲交配没有比较多外来的可以去做交配的动作哈，所以答案应该是选 C。基因突变聚焦高并不会哈，遗传多样性低反而是比较低的。OK，来第四题。第四题呢，他说，设计这时间你看题目还是很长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看的是他问什么？他问实验目的。好，各位啊，问实验目的最好的部分就在问什么？他就是在问叫做操作变异。或叫操纵变音都可以。那问操作变音有什么好处呢？它就是只有一个东西不一样而已，其他东西都一样哦。其他一样叫做什么？叫控制变音。所以我们看第一个，它竹炭粉、咖啡渣、茶叶渣研磨成粉末，都研磨成粉，但是怎样？三个东西都是不一样的去做比较，所以这就是操作变音啦。所以答案跟这三个东西是有关系的哈。好来看第二个，相同的东西。啊，相同的地方，连质量也相同。然后第三个一样都放水，第四个
一样放了香子、培养皿跟烧杯，最后呢等待性的时候分别称取各里面的总量，所增加的质量就是培养里面的吸水量，而这个吸水量是什么东西啊？叫做因变变因，就是它的结果嘛，刚好是它的结果，所以答案不会是跟吸水量因变变因有关，应该是跟这三个东西的什么物品东西不一样，所以是种类，所以种类不一样就是它的答案了，答案选 A， 其他不用看了，因为这个是控制变因，控制变因这个还是控制变因嘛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就看答案就是你的操作变因就对了。来第五个，他题目很长，还是问最后一句话，他说啊，黄小姐要避免孩子受寒，好来，避免孩子受寒要怎么做？那要避免受寒有两个方式嘛，第一个是怎样，叫做防止热量散失，对，第二个呢就是能够吸收热量嘛，就这两个方式而已嘛，不然就防止热量散失，不然就吸收热嘛。那我们看一下他说怎样，他说有阳光啊，对，那我们看有阳光的话它是考什么，看有光它考就是考辐射，所以考辐射的东西什么东西啊，它不是考颜色，就是考这东西是粗糙还是光滑，所以就是光滑或粗糙，就这样子而已。那颜色的部分我们看一下，颜色要选深色的嘛才可以吸收辐射热，所以我先把浅色先划掉了。然后接着呢，他说要挤压背心啊，这样不行，为什么？你把背心的里面的棉花呢去把它挤压让它变扁的时候呢，它中间呢没有空气去做这个阻隔，外面冷的问题的话，那它的衣服就没有保暖的效果，所以我们要拍打背心它变蓬松才是我们要的，所以蓬松跟深色背心才是我们要的，答案选是猪。 OK 哈，来第六题，他说这四个顺序哈，看题目还是很长，所以我问一个看最后问什么，他说怎样借由引入反应物之外的物质，引入反应物之外的物质来改变反应途径，来，这句话太棒了，改变反应途径又不是反应物是什么东西啊，这个不就在考什么，考催化剂吗，是不是？然后又要加速，改变反应途径就是催化剂嘛，那我们看哪个是催化剂，这个是酯化反应的实验，催化剂就是一个东西叫做浓硫酸，来看到关键字了，答案选 C。 最后得第七题，咳嗽是这种爆发性的排气动作，来排气，他问的是咳嗽时候的生理状态问何正确，排气嘛就是呼出气体的意思，那他说咳嗽跟吞咽可以同时进行，没办法，你吞东西的时候跟咳嗽两个是有冲突的哈，所以 A 不行，咳嗽的时候肋骨下降横膈腔，我们看一下是排气，排气的时候是压缩胸腔，所以呢你的肋骨要下降横膈上升，把胸腔怎样变小，这样才可以把排气动作完成，所以答案选是 B。OK， 那肺脏主动收缩是不可能的，因为肺脏没有肌肉，所以它绝对不会主动收缩，它根本没有肌肉。猪，气体经过呼吸道，它排气出去，所以从肺泡气管，不对，应该是整个对调，肺泡支气管气管喉咽，对，这样就对了哈。OK， 现在是1到7题。